相信很多人都会好奇，成吉思汗和他的蒙古帝国究竟打下了多大的领土呢？成吉思汗本名贝儿之金铁木真，1162年出生，是蒙古乞颜部首的继承人。但是在他幼年时期，自己的父亲也速该就被伊谋毒死了。铁木真在心中暗暗发誓，将来一定要报此大仇。铁木真成年后，利用自己的武勇和智谋，打败了当年的仇敌，振兴了乞颜部，并被推举为大汗。乞颜部的强势崛起无疑触动了某些人的利益，为了遏制铁木真，草原上的其他部落联合了起来，发动了十三邑之战，此战以铁木真大败而告终。不过铁木真并没有一蹶不振，反而是越挫越勇，乞颜部也再度兴旺起来。草原上的部落见铁木真如此难缠，于是推选扎木合为古尔汗，再度组成联军，发动了阔邑田之战。不过这一次，铁木真不再盲目应战，而是使用伏兵之计击溃了联军。此战后，草原逐步皆损失惨重。1204年，铁木真毫不费力地统一了呼伦贝尔大草原。1206年，局势稳定下来后，成吉思汗在斡难河召开了部落大会，用武力强迫各部落加入大蒙古国，自己则是成为可汗，尊号成吉思汗。大蒙帝国建立后，就如同一只战争的机器一般，开始疯狂扩张。1217年，蒙古士兵灭亡了西辽。1219年，成吉思汗亲征花剌子模，一直打到了伏尔加河流域才回归。1227年，65岁的成吉思汗在征讨西夏的途中去世。就在这一年，西夏被愤怒的蒙古士兵攻灭。两年后，窝阔台继任大汗，蒙古铁骑所到之处，尽数归降。在窝阔台的带领下，蒙古帝国先后灭掉了高黎、东真国、金国。1241年，窝阔台去世，长子贵由即位大汗，西征开始了。要说这蒙古帝国的几任大汗，根本没有中国皇帝千金之子坐不垂堂的意识。这不，贵由在西征的过程中被流矢击中，去世了。很快众人便推举了蒙哥成为蒙古帝国新一任大汗。蒙哥也是个很有能力的人，他在位期间灭掉了大理、阿拔斯王朝，并占领了大马士革。1259年，蒙哥带领士兵进攻南宋，一时受挫便去世了。蒙哥死后，他的弟弟忽必烈从众多继承人中杀出，成为了蒙古帝国新一届领导人。他定国号为大元，迁都北京。1279年崖山海战，南宋军队被元军击溃，自此中国被拿下。就现在来看，蒙古帝国占领的国家有中国、蒙古、朝鲜、韩国、印度、巴基斯坦、孟加拉国、伊朗、伊拉克、沙特、土耳其、阿富汗、乌兹别克斯坦、土克曼斯坦、塔吉克斯坦、哈萨克斯坦、吉尔吉斯斯坦、俄罗斯、德国、法国、意大利等国。这阵容搞一次世界杯是绰绰有余的。